看，这里啊就是香港最美的维多利亚港，也是世界上最繁忙的港口之一。哇，这里的风景啊也太漂亮了吧！对面的那些高楼大厦呀，就是世界金融中心香港中环。香港啊是中国的东方之珠。那维多利亚港为什么要用英国女王的名字来命名呢？香港啊为什么叫做香港呢？今天小林啊带您坐船到达对面的中环，去感受一下世界金融中心。在船上啊，我们还可以看到维多利亚港的美景呢。走，出发！你看那艘船啊，就是我们今天要乘坐的船了，叫做天星小轮。它呀已经有100年历史了，创立于1898年。所以说这艘船啊，它是见证了香港的发展啊。它还被国家地理旅游杂志誉为人生50个必到的景点之一呢。因为天星小轮呢，这10分钟的航程啊，可以欣赏到维多利亚港的绝美风景，体验香港的脉动。期待不？走，现在我们去那个位置买票。我现在呢已经到天星小轮的码头了，然后在这个自助机上啊购票，2张呢是10港币，然后我直接用这个移动支付付一下。这个码头啊感觉还是比较复古的，你看两旁啊都有很多的那种风扇，然后对面呢就是高楼大厦，哇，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啊。我们现在呢就在这边等船过来。我现在呢已经上船了，这船内呢都是一些这种木质的座椅啊，感觉呢也是比较复古的。现在这个船啊已经发动了，哇，吹着这个海风好舒服啊。那我们可以先看到呢，那边啊有一栋白色的，那个是曾经的中环的最高楼，然后现在的中环最高楼呢就是旁边的这一栋香港国际金融中心，香港的央妈香港金管局啊就在上面。它的高度呢是415.8米，地上88层，地下呢有6层。它下面有一个摩天轮，大家有看到吗？这个摩天轮啊，坐一次呢只要20港币，可以转3圈，是不是感觉还挺划算的？那旁边啊就是著名的金融3剑客了。那栋金色的呢是渣打，然后渣打旁边这一栋是汇丰。这个汇丰啊特别的有意思，你看它的楼顶上啊有2门大钢炮，然后这个大钢炮呢正对的位置啊好像是旁边的那个中国银行香港啊。这个中银大厦呀非常的特别，你看它也是中环的一个地标建筑，然后呢是3门钢刀一样的。旁边那栋四四方方的就是李嘉诚的长江实业集团，它的总高呢有283米。虽然说看起来四四方方的呀，但是呢它这4面啊全部都是防弹玻璃，跟堡垒一样。那边呢还有一栋就是解放军驻香港总部，你看它的外形是不是像高脚杯一样，地基比较小，然后上面比较大。网友都说呀，这是向天再借几百平。这栋大楼呢是香港回归祖国的重要标志之一，是维护香港繁荣稳定的定海神针。你看那边还有一栋五粮液呢，然后前面这一栋比较高的就是现在的中环第3高楼。那你们知道香港为什么叫做香港吗？可并不是因为香港脚。我们刚才都说了，维多利亚港呢是世界上最繁忙的港口之一。那么在明朝时期啊，这里停了很多的船，船上面啊都是香料，闻起来非常的香，所以就叫这里啊香港。我们现在已经下船来到中环了，我感觉这个船开得好快啊，感觉10分钟都不到。我们刚才呢就是从对面过来的，哇，你看对面的高楼也挺多的。那边呢有一栋天际100，是可以买门票上去的，那个门票呢可以俯瞰整个香港啊。然后呢这栋就是香港的会展中心，在那个位置啊有一个巨大的紫荆花，也可以打卡一下，走过去看看。在码头不远处啊有一个紫荆广场，这里啊有一朵巨大的紫荆花，这朵花呀是97年香港回归时咱们送给香港的回归礼物。接着呢咱们往中环的方向走，去感受一下世界金融中心。在那里啊我们还可以体验到香港最古老的交通工具叮叮车。走。在去乘坐叮叮车的路上，我还看到了一栋大楼，上面写着李锦记，就是那个调味品李锦记，他们在香港中环的总部。在香港中环啊，有很多像这样的人行天桥，它连接起了中环几乎所有的大厦。也就是说，在中环啊，你基本上不用走地面，光靠天桥呢就可以走遍整个中环了。这样的设计呢，不仅可以缓解了地面的交通压力，同时啊，如果说下雨的话，也不用被雨淋，非常的贴心。快看，这呀就是香港的叮叮车了，它呀是双层的有轨电车，也是香港啊比较古老的交通工具，100多年了。乘坐它呢是从后门上车，前门下车。走，我们去体验一下。我现在已经在叮叮车上面了，你看这个椅子都是木头的，比较古老。然后这个窗户呢是这种往下推的形式。哦，对了，叮叮车啊是没有空调的。这一栋就是中银大厦了，我们刚才从对面看过来。
现在我们在它底下。哇，这一栋像铁臂阿童木的这一栋，好酷啊！我发现中环这边的建筑啊，它都非常的有设计感。那就是汇丰的侧面，从这个角度我们就能看到它大钢炮的那个头了。电丁车它开的速度啊，其实并不快。现在已经从电丁车下来了，乘坐电丁车啊，只要3块港币，算是香港最便宜的交通工具了。然后你看远处那里有个摩天轮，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中环摩天轮。那我身后这个角度啊，就可以看到著名的中环3剑客了。这一栋呢就是中银大厦，你看它看起来啊，真的像一把利刃一样，三面啊寒光粼粼的，而其中的一面刀刃呢，就对着旁边的这个汇丰银行。所以说汇丰银行的楼顶上啊有2门大炮，估计啊就是这么设计的。那么最可怜的就是中间的这一栋李嘉诚的长江实业了，被左右夹击，所以呢它就设计成这样子平平稳稳的4平8稳的，抵御呢外部的攻击。刚才我说的这个小故事啊，都是网友想象出来的，还挺有意思的。那我们今天的香港中环之旅啊，到这里就暂时结束了。关注我，下期呢我带您登上太平山顶去俯瞰整个香港。